2026年最美的一场烟花。今天的目标是把你的烟花店搬空啊，更是送给屏幕前所有的云股东们。今天我要给我的云股东们燃放一场2026年最好看的一场烟花。走，我们现在去搬烟花。走，我们搬烟花。你们挑自己想要放的烟花，然后把自己的后备箱装满。车已经准备好了，后排已经卸了，是为了放最大的烟花。慢一点哦，别把自己压到了啊！今天我们的目标是把他的烟花店搬空。一般这边切涨了料子的人都是在他家拿烟花，而且我公司就在他隔壁，我更加清楚哪一些人切场了，哪些人来买了烟花。所有人准备出发，放烟花，上车 ，Go Go Go Go！ 这个可以连在一起，你不知道吗？不知道，它是可以飞起来的，全部。那水母那个啊。2026年最美的一场烟花，这一场烟花不仅是送给我公司，更是送给屏幕前所有的云股东们。祝大家在2026年长事如火，天天好运。我们现在退到安全区域，待会叫专业的工作人员点放。我们所有人一起祝屏幕前的大家新年快乐！3、2、1，点火！看着烟花一点点的升起来，突然就觉得2025年真的就这样过去了。这一年有忙到停不下来的时候，也有被生活温柔对待的瞬间。回头看，最想说的还是谢谢，谢谢一路陪着我的云股东们，是你们的信任和支持，让我敢往前走，敢坚持。也想谢谢那个没放弃，一直在努力的自己。虽然偶尔累，但没白忙。时间真的过得好快，烟花再美也是一瞬，但这一年的经历与遇见，都值得好好记住。新的一年继续踏实走，慢慢发光，也愿我们都平安顺遂，越来越好。